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李沁咸鱼飞升杀疯了，清冷妙烟仙子直接把书中仙演活。2026年5月29日，距离咸鱼飞升暑期开播还有不到2个月，话题阅读量已经单日破亿。李沁一袭粉白薄纱裙的路透图在社交平台疯转，眉间白毫装配玄金暗纹仙裙，被网友称为修真界第一美人走进现实。但真正让这部剧杀出重围的是，他敢对仙侠剧20年套路说不得很近。宋钱基的前世卷到极致的大能，为修仙机关算尽，最后油尽灯枯而亡，连救世主都算不上。原著里写他撑死算个道具，重生后他的第一反应让所有观众愣住，买锄头、租灵田、忧心房租。导演丁黑要求演员演出菜市场抢购打折鸡蛋般的真实急迫感。王鹤棣穿着粗布麻衣蹲在田埂上跟老农讨价还价买灵米的画面，比任何仙术对决都来得扎心。更绝的是剧情设定，灵田收成直接影响宗门股价，灵泉断功能触发仙界金融股灾。宋钱基那句飞升前也要还房贷，让檀木直接炸锅。妙烟仙子的前世设定堪称仙侠版楚门的世界，她被师门驯化成默的感情的打卡机器，日常任务就是给男主使绊子，重生后突然觉醒自我意识。李沁为这个角色练琵琶，练到手上磨出3层茧子。那把叫凤凰台的法器，既是乐器又是武器，阴功招式叫焚心破局，大招叫归去来兮。路透里他抱着琵琶的静态画面，被网友调侃为机械姬与仙气结合。最颠覆的是他和男主的关系，原著粉早就放话，妙烟和男主的关系比甲方乙方还塑料，前世互相捅刀，今生联手拆系统，主打一个爱人不如爱自己。咸鱼飞升的造型团队是易小雅工作室，代表作《苍兰诀》的东方美学。但这次他们玩得更野，妙烟那件看似素净的长裙，衣襟处暗绣流云纹，琵琶上镶嵌罗甸雕花，转身时透出淡金色暗芒。网友评论：别的仙子打架甩水袖，这位直接开非物质文化遗产演奏会。剧组在横店搭建的灵田实景，1亩造价据传抵得上市区1套房，金丝缠绕的稻穗在风中摇曳，成了新的打卡圣地。本地群演兼职导游，指着某处对游客笑言：瞧，王鹤棣就在这除了整整3天草，回去就接了个护腰代言。咸鱼飞升采用双线叙事，一条是宋钱基的种田躺平线，另一条是妙烟的觉醒反杀线。编剧饶俊花千骨楚乔传对原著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编，保留了无 CP 设定，重点刻画群像戏，配角同样出彩。荣梓杉饰演的孟和则是宋钱基的忠犬小师弟，前世堕入魔道，今生被男主救赎，日常爱好是煮面。汪铎饰演的魏真玉是前任救世主，和宋钱基理念相悖，两人在仙门大会上激烈对峙。有观众质疑无 CP 设定会让剧情缺乏张力，但原著粉坚持咸鱼飞升的核心就是反套路。有人担心李沁作为特邀主演戏份可能镶边，但剧组放出的武器设定显示，妙烟的凤凰台琵琶是隐藏大 boss 配置。更大的争议来自行业内部，有评论认为九十花演员仍演古偶，但更多声音肯定李沁通过造型与表演革新仙侠审美范式。他昆曲功底赋予角色探泽山河黯然，笑则冰雪消融的感染力，体态身段被赞步步生莲。当其他仙侠剧还在卷四海八荒第一战神，咸鱼飞升的男主已经在灵田里种土豆讨论房贷。当观众看腻了10集美颜滤镜，他反手祭出非遗工艺加持的视觉体系。宋钱基最后那惊天一剑，劈开的不是反派，
而是那套为内卷方能成功的沉重枷锁。但问题来了，当反内卷本身成为最大的卖点和流量密码时，这部剧还能保持他想要解构的那份真诚吗？还是说，连躺平都成了另一种内卷？